咱们去会议室游戏吧。来吧来吧。What game do you play？ 要不我们玩1、2、3木头人，我们就每停一下必须做一个很扭曲的姿势。啊，太可怕了吧！这样，我说什么，我最后一个说的那个你们要摆一个样，比如说我说红灯绿灯大象，你们就要摆出大象的动作，好吗？啊！但是你要说英文。OK， 好，那我说简单的英文好不好？动物啊？不一定啊。来嘛。1、2、3、4 banana。你转过来再说 banana， 我们怎么？我是 banana。哦，好，退回去。你这是什么 banana？ 一串香蕉。先说再转。1、2、3、4 watermelon。1、2、3、4 elephant。1、2、3 4 toilet。好像还没好啊！我还想看他扎会儿马步呢，你们怎么就动了 ？Sit down。萌萌，快点！这下再起来就费劲了。现在先起。好，1、2、3 ，get drunk。我觉得赵梦本身比较像喝醉了。啊！你俩跟我下去，你们两个不知道醉怎么演。说实话，我没听明白。快点，撑不住了，快！什么？快点！这个人假公济私，这个人。我想说，亲你们彼此，你们要我够得着吗？我们彼此那么老远。